乌克兰对俄罗斯发起了有史以来规模最大的空袭。8月29号午夜，乌军对俄罗斯领土发动了大规模无人机袭击，影响了至少6座俄罗斯城市，其中还包括距离乌克兰边境近700公里的普斯科夫。有4架伊尔76战略运输机在这场袭击中受损。那么令人好奇的是，乌克兰的无人机是如何做到的在如此远距离发起袭击的？根据俄罗斯媒体和世界各大通讯社的报道，在8月29号午夜，乌军对俄罗斯领土发动了大规模无人机袭击。这些自杀式无人机取得了相当大的战果。根据俄罗斯国家通讯社报道，无人机袭击了俄罗斯西部的普斯科夫地区，靠近爱沙尼亚和拉脱维亚边境的奥尔加公主国际机场。该机场是一座军民两用机场，驻扎有隶属于俄空天军军事运输航空司令部、第61战略集团军、第12军事运输航空兵师、第334军事运输航空兵团。该团主要装备有若干架伊尔76 MD-90A 运输机以及伊尔78空中加油机，对俄军有着极其重要的作用。这场袭击很快引起了外界的关注。据了解，乌克兰发起的无人机袭击已经造成了停放在普斯科夫州国际机场内的4架伊尔76 MD-90A 运输机受损。俄紧急情况部门人员则向塔斯社表示，有2架伊尔76 MD-90A 已经被火势吞灭，而俄罗斯后来也声称，由于缺乏零件，这4架运输机无论受损情况如何，都会被定义为损坏。根据当地媒体报道，机场遇袭最早是在午夜前几分钟，可能有多达20架无人机袭击了该机场。尽管俄官方的说法轻描淡写，但从现场拍摄的画面看普斯科夫机场内部火光冲天，浓烟滚滚，想来这爆炸是不会小。而这次损失更是让俄军肉疼不已。目前俄罗斯自己都没有装备多少伊尔76系列运输机，空天军和紧急情况部加起来也就180多架。虽然有400多架储备，但大多数机况不好。今年到现在俄罗斯也只接收了区2架最新改进型的伊尔476，这一下子就损毁了4架，可想而知俄罗斯有多心疼。而除了这座机场之外还有更多的无人机在奥廖尔、布良斯克、梁赞和卡卢加州地区以及俄罗斯首都周边地区被击落。但是俄罗斯媒体只是显示普斯科夫是唯一报告受重大损失的地区，而在俄社交媒体上，俄罗斯的卡卢加州也受损不轻，一个油库被无人机命中，引发大火。在布良斯克地区，该州州长声称，一夜之间有6架无人机被击落，其中1架损坏了一座行政大楼，引发了一场短暂的火灾。2架飞机瞄准电视塔，但所幸已被击落。这次袭击也让莫斯科地区的3个主要机场谢列梅捷沃、弗努科沃和多莫捷多沃暂时停止了进出航班。值得注意的是，乌克兰无人机这次袭击的距离，普斯科夫位于俄罗斯与乌克兰边境以北约700公里处，被俄罗斯媒体和各军事博客描述为不可能遭受袭击的目标。但是乌克兰还是将不可能变成了可能。那么乌军是如何完成这次袭击的？按照乌克兰以往使用无人机袭击的情况看，乌克兰无人机的最远袭击距离也就是莫斯科和周边，从没有出现过袭击700公里目标的战例，因此这次袭击从里到外都透着一股子不对劲。目前社交媒体上流传最广的有2种猜测，其中流传最广的是该机场附近波罗的海沿岸国家出手帮助了乌克兰。从地图上看可以发现乌克兰东北部的切尔尼戈夫州与普斯科夫市直线距离约690公里，相反，位于普斯科夫市以西的拉脱维亚及爱沙尼亚等波罗的海沿岸国家，两者的距离可以用近在咫尺形容。因此有不少网友认为，乌军很有可能是借道这2个国家对俄机场实施打击。反正这些无人机体积很小，穿越边境的话也不一定能被发现。但考虑到爱沙尼亚是北约成员国，如此行动显得有些过于武断，而且概率性极低，因此相关说法的可能性并不高。但如果是真的，那俄军以后边境基地的日子怕是不好过了。第2个猜测则是在俄罗斯北部乌克兰可能有破坏小组或者渗透小队存在。
毕竟前段时间诺夫格罗德机场袭击事件就很有可能是俄境内的乌渗透小队用无人机所为，而诺夫格罗德在普斯科夫旁边，如果有渗透小队开着汽车四处溜达，带着 FPV 穿越机找到守备松懈的俄罗斯机场，就这么释放穿越机来一下子，那么是能给俄罗斯北部地区造成巨大威胁的。这样诺夫格罗德和普斯科夫机场遭到袭击也就有解释了。但无论如何，俄罗斯在近一段时间里各大机场遭到的袭击事件也证明了现代战争中的机场防御确实是一个亟待解决的问题。尤其是在这种自杀式穿越机存在的情况下，这种部署大型飞机、没有机棚机库的机场对停机场坪的防卫确实要予以高度重视，甚至连民航机场都要注意防御这种可能的恐怖袭击。当然，目前对于俄罗斯来说呢，还顾不得那么多，赶紧在机场周边部署无人机干扰器才是正经事情。乌克兰这次发起的无人机大规模袭击行动，意味着俄罗斯境内部署的防空系统再一次被啪啪打脸了，同时也标志着乌克兰的确拥有了对俄罗斯纵深高价值、时间敏感目标实施有效打击的作战手段。在经过这次袭击后，恐怕俄罗斯西部地区将不复往日安宁，取而代之的将是响彻云霄的防空警报和乌军越来越多的无人机。与此同时，据美联社消息称，在遭受袭击后不久，俄军也对基辅展开了新一轮报复性打击，共发射28枚巡航导弹和16架无人机，造成基辅地区多座建筑物受损。而俄军此举呢，更是被基辅军事管理部门称之为俄军针对基辅发起的自今年春季以来最大规模的联合攻击。从俄罗斯官媒以及俄罗斯紧急情况部的反应，我们也能看出，俄军在这轮无人机空袭中损失惨重，要不然也不会大动肝火对基辅发动所谓的最大规模联合攻击。毕竟俄军早就知道基辅是最难打的地方，其防空网异常严密，要不是气昏了头，应该不会浪费这么多宝贵的巡航导弹。可惜赔了夫人又折兵，俄罗斯运输机和轰炸机受损或者被摧毁，发射的巡航导弹又被全部拦截，可想而知，现在俄罗斯国防部的高官们脸色一定很难看。而除了29号的这次袭击外呢，在8月27号凌晨，乌克兰还派出了无人机对俄罗斯西部的库尔斯克空军基地发动了无人机袭击。根据乌克兰安全局透露，这次袭击乌军共出动了16架无人机袭击俄军用机场。这个机场呢，停有数架苏30和米格29，周边还部署有 S300防空导弹和铠甲 S1防空系统。面对乌克兰的无人机群，这些防空系统似乎形同虚设，并没有发挥什么作用。乌克兰声称，在这次袭击中成功摧毁了1架米格29和4架苏30战斗机。除了飞机之外呢，无人机还损坏了2个铠甲防空导弹发射器和 S300防空系统的雷达。而值得注意的是，在这次袭击中，乌克兰驻澳大利亚大使米罗什尼琴科在社交媒体上表示，乌军是使用澳大利亚的科沃尔无人机袭击了俄罗斯空军基地。而这个科沃尔 PPDS 无人机呢，是今年3月份由澳大利亚国防制造商 SYPAQ 为乌提供的直板无人机。该无人机的外形和我们印象中的无人机有所不同，因为它的机身大部分是由涂蜡防水纸板组成的，能在多种恶劣环境下使用，因此该无人机也被网友戏称为纸飞机。当然，这个纸飞机并不是全部都是纸做的，剩下的小部分则是其他非纸质的关键部件，例如航空电子设备、推进装置等等。由于都是军用级别零件，使其能与其他微小无人机一样在空中飞行。飞机的部件之间则是用特制的橡皮筋进行连接，其强度要比一般的橡皮筋大很多，并不用担心断裂问题。最重要的是，该无人机的机体内部有货舱，根据资料显示，它的有效载荷可达3到5公斤，这种负载能力要比乌军的一些商用无人机还要高一点，让其既能挂载侦察设备执行战场侦察任务，还能携带小型炸弹、手榴弹等弹药，打击俄军前线目标，必要时还能运送药品等急需的物资。另外，作为一款有直板拼接、电池驱动的无人机，它的雷达反射截面和红外特征很小，
而且噪音极低，隐蔽性能较好，不仅能通过数据链进行控制，还可以在无数据链可用的情况下自主执行一些任务。在执行任务期间，由于该无人机安装了军用导航系统，乌军只需要为其输入坐标就能直接放飞，航程达到惊人的120公里。而这次乌方宣称袭击的库尔斯克机场距离俄乌边境约100公里，足以被直板无人机覆盖。至于怎么发射，很简单，用手扔就行了。当然了，它也能用配套的弹射装置发射。此外，它的另一个优势也很重要，相较于出色的性能，该无人机的造价低得惊人。一架无人机造价在700到3500美元，价格起伏取决于它的实际用途，可以说没有比它更低廉的军用无人机了。由于成本较低，它也能作为自杀式无人机来使用，再加上该无人机的技术含量并不高，因此澳大利亚方面宣称每个月能向乌克兰提供100架的纸质无人机。这款直板无人机在3月份进入乌克兰后已经得到实战应用，据说先后执行了6次飞行任务。为了让英语水平不太好的乌军能够顺利操作，澳大利亚设计师们尽量简化操作系统，通过看使用说明和视频就可以轻松掌握它的用法。虽然目前还不清楚这些直板无人机是如何被用于袭击的，但根据小道消息称，这次袭击中呢，乌克兰情报部门将携带炸药的无人机和没有携带炸药的无人机混在一起发射。由于乌军的纸飞机使用的是轻质结构，体积小，飞行速度接近普通鸟类，很容易被当成鸟类和杂波被过滤掉，是专门应对防空雷达而生的，因此该无人机突破俄军机场的防空系统也就不足为奇了。这也让大兵想起了去年俄军在前线战场不断失利的情况下，就是从伊朗成批量的引进见证者130自杀式无人机，几千架无人机对基辅全境展开大规模轰炸，让乌克兰十分难受。而且由于自杀式无人机太小，不易被发现，再加上乌军缺乏防空能力，因此在西方大量防空系统进入之前呢，确实无力再进攻俄军。现在风水轮流转了，乌克兰也开始从西方获得大量无人机，特别是这款直板造型的小飞机，成本低，个头小，虽然外表极具欺骗性，更像儿童玩具，但携带炸弹后是一款小型轰炸机或者自杀式无人机，在战场上的表现不会比伊朗小摩托差。虽然在澳大利亚的宣传中，向乌克兰提供无人机是基于人道主义目的，主要是用来运送医疗用品、食物和水的。不过在乌克兰实际使用中，直板无人机已经承担起了情报收集、监视和侦察任务，此外还能投掷小型炸弹，不仅对单兵可以实行点对点击杀，甚至还做到了越境打击俄境内高价值目标。因此可以说，澳大利亚的直板无人机已经成为一个颇具创意的设计。由于此前设计和生产的雷达多为对付侦测金属制造的飞机和导弹，因此雷达很难发现直板无人机的踪迹。乌军利用直板无人机隐身和超低空慢速飞行特征，对100公里外的俄罗斯库尔斯克空军基地进行了袭击，造成5架战机的战果可谓是以小博大。无人机袭击战术的优势算是被乌军玩明白了。乌军的这些廉价的无人机不仅能够袭击比自身价值高出很多的目标，还将迫使敌方不得不使用更昂贵的武器来对付它。因此乌克兰最近呢，把无人机放到了很重要的位置，这类以小博大的技术兵器对乌克兰来说是重要的取胜手段。在这场实力强弱极为分明的消耗战当中，对于乌克兰来说，最重要的就是以最小的成本取得最大的战果。好了，今天的视频到此结束，喜欢的朋友请点赞关注，我是大兵，我们下期视频再见。